间就是金钱这个概念似乎已经植根了在大部分香港人的生活里面。无论是上班定是上学，甚至是吃饭，都要讲求效率。但是我们有没有想过是不是真的需要这么快呢？在这个繁华的都市，生活急速，工作忙碌，好像已经成为了香港人的标志。你觉得在香港的生活节奏快不快？快的，很急促，你看到隔壁的人都走得很快，不会理人家的。生活节奏很快，想约埋吃饭都很难，人都是，有些人又要 OT。 急促的生活节奏已经渗透在每个香港人的生活，有些人甚至认为休息是一种奢侈的行为。我是一个不休息的人，我是整天做事。为什么？小时候现在都即好像年初一很惨的在家，我是要做事才行的。有人认为快是香港文化的一大特色，在这个竞争激烈的社会里面，不单只是上班一族，就连学生都要争分夺秒。 Candy 是一间大专院校的学生，繁忙的学业占据了他生活大部分的时间。大学就没有上妆了，上妆都用了很多时间了，有次还试过一日要交三份 essay 和一个 project。我覺得我依家嘅生活重心都圍繞住學習咁樣，根本就冇時間同身邊嘅人相處，尤其是屋企人，同埋冇時間去玩咯。咁我假期通常都會揾啲嘢做嘅，因為可能習慣咗啦，唔揾嘢做就好似覺得好唔自在咁樣，同埋好似追唔上成個社會咁。港大最近发表的研究报告显示，过度忙碌的日常节奏对个人健康和生活都会带来负面的影响。生活忙碌不单只会导致肌肉疲劳，更加会影响个人的睡眠质素，甚至引发情绪问题。另外，缺乏消闲空间或者会影响到家庭和社交生活。近年有人提倡慢活的生活模式，香港人可不可以放慢腳步享受一下生活呢？我覺得是值得肯定的，但是因為如果放慢腳步體驗生活的話，你可以可能體驗到你平時體驗不到的東西，但是都要兼顧現實咯。譬如你說如果吃 lunch 吃慢一點，但是 lunch hour 是有 limit 的嘛。在香港不可行，因為香港人習慣了步伐急促，如果你叫他放慢应该会不习惯，但我觉得如果在假期的时候放慢脚步是可以的。事务繁忙但时间有限，造就了急速的生活模式。香港人缺乏休息的空间，放慢脚步反而会不习惯。就着这个现象，我们访问了任职教师的 Eric， 讲下他的看法。可不可以有哆啦 A 梦？如果是这样的话都 OK 的，永遠都是時間就自己決定的。所以你說忙就是不忙，講真一句，如果你時間安排得好的話，理論上應該都 OK 的。我又不會覺得說、哦、我很忙，所以我忽略了某些家庭或者忽略了朋友。朋友一定會見的，我和我最好的朋友是可能有時候譬如星期六不得的，那星期日在我的經驗來說幾忙的一樣都好，如果你要見面的話是不可能見到的。有人说生活在香港就好像坐上一架走得很快的车，望出窗周围的景物都好像是模糊的。我们忙忙忙赶赶赶，好像一晚下来就会同社会脱节。我们为的是想在最短的时间内做到最多的事情，赶生活赚到的或者是时间，但是失去的会不会远超于此呢？我们是时候静下来思考一下，我们为的是纯粹的生存，还是过自己的生活，寻找回属于自己的时间。